好的，各位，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次小为大家的视频解说。是国服 C， 哎，不是，你要么得这是土耳其的 C 上来啊！我想大家都没见过土耳其服怎么玩的啊！我想这个应该是我是第一个出这个土耳其服视频的玩家了啊！他们的颜值是这样的啊，这不是头图还是什么啊？他们只有生化所以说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下。财富的不是土耳其服的那个游戏吧啊，我这个延迟大概在600左右吧啊，600左右的延迟应该剩下我一个，我要把他们搞死啊！如果我跳得好的话就能跳上去，跳得不好的话就跳不上去啊，所以说我们就没跳上去啊，咱们走啊！一群这个土耳其玩家啊，真的是觉得有趣啊！玩下生化1溜僵尸搞起啊！看我这延迟，看我这延迟，你看，我勒个擦，吓死我了！哎呦我去，不好意思啊，抖了一下，他们只有5局啊 ，OK， 这个跟大家玩一下吧，枪支 X 8 OK。啊，我按 ED 啊，等会儿，我把空调那个扇子打一下啊，因为如果我用吹电风扇的话会有那个声音啊，所以说今天就特地，尼玛我费钱的知道不？我有空调大哥啊，钱的都是钱懂不？啊，开玩笑啊，这个天气热了啊，浙江的话颜值大概是啊不是，哎 ，Come on baby， 还没够，浙江的话大概在。浙江话大概在气温在今天是30多度吧，30多度。你看，今天的温度的话大概30多度啊。我把海调电脑关了，海调电脑我在双开啊，4开，现在我海调电脑能4开，这台电脑能1开啊，所以说以后做任务的话就方便那种。好，咱们这么多僵尸这不啊，玩死他们就有烧饼啊。土耳其玩家啊，这个土耳其服刚出的啊，他们打字的话我是看不出的啊。Hello， 少年啊，看他们这个当年的咱们啊，哎，差一点啊，你这个技术不行啊，来，你呢？他们能踢人吗？能踢人呢，我操！我靠，说错了啊，不能说，对吧？来，啊，这个不是新加坡服，跟大家说一下啊。土耳其啊，大家懂了没有？土耳其他们的字啊，像我们的拼音一样，像每个 U 啊是要加2个小红点，哎，差一点啊！哎，最后几秒扔个雷啊，咱们这个，哎，无线电，听一下无线电。他们声音好听哦，有一个会 KZ 的，我看见一个会旋转，看我们听一下声音啊。我给大家听声音正点，听这里。哦，弄错了。声音正点，听着啊。3, 2, 1。Mr. Armstead。你看就这么傻，一群烧饼还在卡 BUG 啊，还在卡 BUG， 你们这些烧饼，你们看看是谁？哎，他们还会卡 BUG， 哦，僵尸跳好高啊，感觉，好高的感觉啊 ，Mr. Armstead 哟，反正你看这什么都傻的，你看他就在我面前啊，他们也是奥巴马啊，僵尸胜利。无线电也是非常的有爱啊！我现在是，好，咱们去蓝箱子吧。我看来这边也有一些外服玩家吧。7, 6, 5, 4, KOTU 口吐，我勒个擦，了个大姨妈，又是我。好，僵尸直接围攻啊！看我延迟高的，你看抓了 N 下才能拿到。好，我现在已经2局僵尸啊，我们今天就玩5局了啊，给大家试一下这个。你看大家都不会跑的，看到没有？不会跑，应该这个有兽毒的啊，这是生化1的话应该是小 K。我勒个擦，这个挺痛的。我勒个擦 M3呐！
也没得。哇，你看这阵营太大了，啊，这阵营太大了。SG550，哦，这压力有点大。知道了。16个人的房间啊，这个是新手服啊，各位亲啊。但是这个刚分次啊，我看见有一个少将级别的啊，这我就惊讶了，没子弹，哎，我卡了一下，哎，被他 M3 就打下来了，哎呦我的天，哎呦被他打下来，我勒个去！少年给点力好不好？少年，哎，搞起了4K 有没有？尼玛2K 都没有啊！你们还有翅膀，你们还有翅膀啊！可以啊，小伙子啊！占据第1位，无压力。啊，这卡的看见没有？我抓一下大花很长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抓，看见要抓2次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这就是延迟，知道不？好，人类胜利啊！这都是人类胜利的，而且这年代。好了，我跟他们一起守一下点吧啊！好，最后一局，给大家带来这一期的视频。哎，不要气馁各位啊，什么服都会有的。不知道美国的会不会出这个？尼玛我变2次，哎，这个不行了啊，这个有点悲剧了啊，这去管他，这小伙子还挺灵光的啊！我要上山去，哎，进去啊！哎，对，进去啊！咱们不能赌，拿错枪了，然后拿 M29的，我勒个大你妈！你拿的是 SG50，你拿的是鲨鱼，都比我有钱啊 ！OK。Mr. 阿弥陀佛，听懂了没有？啊，日服的话是怎么说？日服的话我忘记了，我只知道韩服。啊 ，Mr. 对吧？啊，还有感谢一下贴吧小莫啊，他帮我告诉他啊哪个代理能用，哪个代理不能用。好，小翅膀挥的还挺给力的啊。好，搞起了小伙呀，小伙子啊，这搞起干嘛？哎，打呀！你们卖呀还想？你先打，我来打。哎，这僵尸都不怕死的，一个已经死了，好，后面你看，放心啊，交给他们了，来一个，你看不要命令型烧饼，哎，25拿顶住就 OK 了，哎，搞起快点少年呐，14秒啊，血液也是红色的青啊，不像焚化剂一样那么的坑爹啊，马上攻进来了，哎呦我去，这个太严了。好的，各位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。我马上啊，他们第一集的话啊，不是一个 N， 而是一杠，就像这个一样的，就像这个一样，这个就是我的第1集的。你看这个是几集的我就不知道了。5集的话是很好看，一个翅膀，看见没有？这个的话也是5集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别的浮桥吧。我跟你说啊，如果我退出房间的话，是非常的卡的。我在韩服也是这么卡，国服也是这么卡，台服也是这么卡。所以说大家见谅一下。啊，如果大家要下载代理啊或者台服的视频，不是台服的客户端，可以来小522999974啊。我现在很欢迎大家来下载，但是你要问我账号怎么注册的话，你们还是自己去找吧啊。这东西的话，自己去韩服贴吧啊都可以寻找的。我们看商店里面有什么东西好吧？毁灭者7000元，哎呦卖了啊！这个毁灭者现在是神器，跟你说啊，毁灭者 MG3 的，他们是7.62毫米的。7.6毫米的，我国服多少啊？追击者有出售啊。这个战队标志的话是用 PUAN 啊，这个是用金币买的，只要72万啊，后面1、2、3、4个零，72万金币。这个是 PUAN 也是金币买的啊，这也是金币买的。这个的话，文虎门生的话 PUN 也是用金币买的。这个我看有没有，除了这个是用游戏币 NEX 点，他们叫 NEX 啊，这个就是 N 社的那个点，这个游戏币金币游戏币，其他的基本上都金币了啊。
我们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看见，他们应该出了一些比较给力的东西啊。这个全体邀请30天的话是用游戏币买的，这个更改道具吧，应该是 CSO， 这个是更改什么强化公告还是什么？这个是强化公告啊，这个也是金币的，这个是地区更改还是什么？这个是地区更改应该还是对吧？这个是初始化战绩吧，对吧？啊，我也不太懂，因为不怎么使用这个啊。这个他们是用金币买的，左轮是用金币买的，狂蟒金币买的，还有相同啊，这个人物的话也是用金币买的，1万、10万啊，10万块。刚才玩游戏9万局下来，我将近赚了101块吧，那说明的话钱是比较贵的啊，比较贵的。好啊，这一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小问。他们的永久枪支的话有 MG3、M3 啊 M3、MP5， 他们第一个开头都是大写的 ，OK， 看见没有？还有这个 UMP 灵蛇啊，不是，这不叫灵蛇啊，夜视仪啊，他们没有闪光烟雾没有给你啊，闪光烟雾不给你，这个的话要按下才不是按下，这个本来就能使用啊 ，OK， 卡住了。啊，卡住了，刚才卡住了。好，那 SG50也有的啊。好，其他的都没有了。他们刚出毁灭者，说明是生化1时代。好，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小伟带来的土耳其视频，下次会给大家带来更好玩的别的视频吧，日服视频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，拜拜。